重要的，希望呢啊，咱呢帮助咱这个家亲眷属啊，累劫的远亲借助，咱的祖先啊，那么拢会当去西方极乐世界啊。所以呢，咱来当发这个心嘛，真正发动心极乐国啊，这来念佛的这个用心吼，得上殊胜啊。那么你念佛的功德啊，就不可思议。尤其咱今仔日做伙做这三时下念，三时下念啊，就是呢啊，归心得众生上爱者的佛事。啊，这个是我们师父的家乡安徽庐江的城隍爷啊，这鬼王城隍菩萨他来向我们师父报告的啊，所以今仔日咱做这三时下念啊，归心得众生上欢喜啊，今仔日是因会当得度，会当往生西方啊，上界啊殊胜啊，上界难得的因缘，所以因今仔日呢啊，这天呢是上快乐一天啊，所以放假呢度假今天最快乐啊，所以呢我今天呢跟大家就报告了此地啊，那么希望大家以最虔诚啊，最慈悲啊，那么最大的心量啊，今仔日呢不是为咱个人哦，为一切众生哈啊，咱呢好好来开建这场三时下念的佛事啊，我相信呢啊，这个佛事的功德啊，那么地藏经里面讲得清楚，咱在座诸位七分得六分，咱回向哦，在往生堂上众等亡灵得几分？因得几分的真欢喜啊，啊，就高兴的不得了。何况我们大家得六分啊，希望大家好好努力。多谢诸位，阿弥陀佛。